你上去搞点工子，我把水放下来，让人看效果如何啊？收汗没有你就去开水。都得2天了，肯定收汗了哇。哟，你整个婆婆都不像的。不像，我看噻，水淌小很啊你。就是淌小很哦。大的话都像了哈。可以啊，我感觉不大好看。水大点没得好看嘛。弄个混法子没？你看不是清亮了吗？哦，这地方要敷案子，不是会淌出来。和好边我开始贴哦。你贴石头们都和成这种样子了嘛？啊，干一点都得。我给你贴来。你要贴好宽哦。这边贴这点得，人走都得。 60公分都可以哈。 60嘛，50都得。跟门口的一样哦。啊。先铺一块大的。小姐，你那手抓啥呀？你看你手脏不？你那串完没得得哇？对。来倒的。全部都。半桶。没全部。多很啊嘛，啥子不够的。这个放点哈。啊。好，放大很了嘛哈。几小时多少天？你剪了吗？这里有几坨。拿着小果小果切，好甜的。小姐，你不要拿手抓嘛！天，拿孩子去装了，好玩不？妈的，回去我够来帮你整。小姐在玩啥子好玩很咯？管他了，只要他不闹。这把孩子都拖来装啊！都贴成缝缝头哈。啊。要拿点啥子喝甜哦？肯定啊。没得人带哪些工这些玩，看到起好造孽哈。看到确实有点造孽，只不过都算乖的了，不乖没活路做不到。给它填满点，这样子少有点浆来铺。拿扫把给它扫填这缝缝出去。这缝缝难填很哈。就是难填很了。主要是要小石头要得多。好，完工。天，发薯表，我肚子饿巴白了。马上好了。你是真的饿哎？再等一些来买路走不动了。有那么夸张不？你今天早上才吃那么大包面了吗？干重火炉了嘛？就安逸。来，你们多吃点，不然明天做不起活路的。转汗算球哈。赶到不到路回家。